哦耶！新加坡太热了，转大力一点啊！22年前的时候，我超爱 Toro。 现在不爱了，现在转型了。通常哦，我站在他旁边，你跟我讲这个，不要走心，没事，现在这个年纪不要走心呐，搞不好有反转。你先听他讲话。对，听一下，搞不好有反转。我觉得刚刚近看你现在有熟男的魅力，但是坤达现在就是我们的精神指标。哦。 有没有？我全部都有讲到。我们让他们2个人聊啊，对，我们让他们反转。还有，这样，你还没讲完对不对？对。我讲差不多了啦，其实。他讲差不多了啦，就是你现在很成熟，对，然后不像以前这么幼稚，对吧？至少他曾经喜欢过你。我想我知道眼泪的味道，曾经付出的每一天每一年，我不曾想逃。我想我知道眼泪的味道，曾经付出的每一天每一年，我不曾想逃。 受伤的翅膀，总有一天会慢慢地变好，能飞得更高，到失去你的依靠。都忘了 miss you， 失去了不能再留住，只是过往每个画面都成为我们的束缚，对爱情的无助。 曾经付出的每一天每一年，我不曾想逃。受伤的翅膀，总有一天会慢慢地变好，能飞得更高，能失去你的依靠。我想我知道眼泪的味道。 都跟你说了放手，不要再听你的借口。都跟你说了放手，不要再当什么天台上的解脱。都跟你说了放手，我不再是你的玩偶。都跟你说了放手，从今以后不再让你欺负我。Hello， 不要冲动，不要冲动啊！ 哎，就这样啊！他帮我拿一下。哪一个？哪一个？哦耶！新加坡太热了，转大力一点啊！新加坡。 现在是星期五晚上。现在是星期五晚上。准备好了。